觉得周杰伦、林俊杰、汪峰谁的歌就更好听一点？我大家都喜欢周杰伦的，可是我比较喜欢汪峰的。为什么？比较成熟，周杰伦感觉就是像那一代的。其实我对他们三个都就只是林俊杰经常听，然后他们两个歌不怎么听。周杰伦呢，像那个听妈妈的话，他的那个虽然特别燥，但是他那个歌词整个人就是很温，还是比较就是贴近生活吧，就叛逆期的我们。然后汪峰的话就易燃易燥。然后还有一个是林俊杰，他给人的就是小清新吧，一般都是。